扣人工150分。我们都没有叫表。你们要叫表哦，我要叫人家来叫。高雄岡山捷运外要搭小黄蛋，司机却不跳表。我也是可以跳，你哪是切个配人家哦？我想帮你。寒假比较贵吗？司机马上又改口说可以跳表，但早就有网友po文抱怨。想从冈山捷运站坐到连锁超市，跳表只要120元，问奖却不跳，喊价185元，足足贵了65元。不搭竟然还反被司机呛瞎，别在这里叫车，要他离开。差不多贵个50几块吧，因为价钱差太多就很不合理啊。跟他喊价的价格就差了大概65块钱。冈山人也都知道，捷运站前面的计程车。就是这么嚣张。小黄喊价行之有年，认为搭车的人少，更不想在短程才会喊价。为了杜绝陋习，屏东县计程车费也将在5月调涨。啊，重点是无人啊，无人，我是变怎啊？在5月1号会做正式的公告。已经13年没涨价了，经过这波调涨，屏东小黄起吊价从原本1.5公里100元涨到1公里100元，把车资拉高，避免漫天喊价，坏了小黄问奖的声誉，也破坏城市形象。记者宋佩辰、马嘉瑜高雄屏东报道。